哎，我们等一下是不是要去钓个两个小时开箱一下？新竿子拿到手就痒，我们等一下去玩一下好不好？好。哦。看一下那个三分的坡会不会用，可不可以直飞啊？先看一下。立功坊三分。这好像不能这样套。好了，就这样了。啊，这个本来是倒着船漂在用的哦。那现在临时啊，国宝也不想再绑了，这个就没用到，就把它这样放着就好了，应该是不影响了。三分的可以直飞，完全不挣扎。那我有一点。
今天拿到摆好的杆子，然后就来止个手痒，钓个两个小时哈，对吧？钓两个小时。去拿杆子的时候，国宝在那边有看到那个离工坊杰哥那里有那个什么短标，然后国宝想说也没有短标了哈，本身没短标，然后就买了两只，一只三分的跟一只两分的，现在我是用三分的，然后直接背神速天平，还可以用哦，是可以直背哦，三分的可以直背哈。
悠悠号咯。稍微靠近嘴巴了，已经来到这边了哦。看我来了，干，吃饭了呀。包惨了。半台金哦，空桶半台金，然后今天钓的龙虾。哎，半台金，台金，等于一斤多一点点，一斤多一点点，一斤多一点点，两个小时，啊。放枪很多，放枪很多。那
当然啦，就是只是来开箱而已，好、哦，来开箱而已。那也不是说要掉很多还是什么的啊。跟新杆子其实原本国宝是拿太近了啊，今天就是太近，也稍早你们也知道，就是已经送去那个进厂改造了哈啊。现在是拿下巴子二代啊，今天两个小时掉下来，有中虾子的时候是觉得它比太近还软一点，而且它的太近是只有尾衣会比较有弹性啊，虾把子它是连中度的地方它都会有稍微弧度，哦，在重一下的时候它会有稍微的弧度，然后下次拿去玩公虾看看，哦，下去拿去玩公虾，然后试看看说钓公虾的时候那重公虾那它的 Q 度是怎样，因为今天是钓母虾啦，然后国宝都是特意的哦，重虾的时候就特意的慢慢拉，然后去感受一下它那个杆子的那个调性哦，也在跟新杆子培养感情，然后啊不然它整天都跟我唱反调也不太行，然后那今天在来到五星它里面是禁烟的哦，那在五星这边，然后来开箱下巴子二代，那影片就到这边。那喜欢国宝影片，还没订阅的，帮忙订阅一下。那拜拜。